好，再次给他们掌声鼓励。啊，他们带了祥狮现金球。我们也谢谢我们张凤娟老师，他们舞蹈是每个礼拜三的下午啊，在12:50在我们地下室上课啊，小朋友有兴趣可以报名啊。跳舞蹈之后展现出来就是力与美的表现。好，我们第。